诞生于1956年的 U2 侦察机，67岁高龄却依然美国空军服役。原因并不是它无可替代，而是因为这型侦察机代表着美国独霸2万米高空的荣耀时代。位于21336米的高空，敌方战机无法企及。作为侦察机 ，U2 可以肆无忌惮地在苏联上空拍照留念而不受打扰。但是这一海拔的温度只有零下70度，水的沸点会因为低压降低至37度，这就意味着操控这架飞机的驾驶员，其体内的水分会因正常体温而迅速蒸发。美国当时是如何解决这一问题的呢？答案很简单，给驾驶员穿上宇航服。美军计划2026年要将所有的 U2 高空侦察机全部退役。火力军觉得，自从上个世纪远程防空技术成熟后，属于这架侦察机的时代就已经结束了。但看到美军官宣，还是不免有些感慨。今天我们就老战机新讲，重新来认识一下这架传奇般的 U2 侦察机。U2 原名洛克希德 U2 高空侦察机，绰号小龙女、龙夫人、天使，通称洛克希德 U2。1949年，苏联第一颗原子弹试爆成功，宣告了美国主导核武器时代的结束。如何才能摸清楚苏联核武器的数量和位置，对于当时的美国来说是最急需搞定的、优先级最高的难题。因为在同一时期，苏联的反间谍工作非常出色，想以渗透的手段潜入绝无可能。怎么办呢？美国著名的军工商洛克希德旗下的臭鼬工厂认为，解决这个问题的方法特别简单。二战末期至朝鲜战争期间，美国空军开着 RB-47侦察机闯进苏联领空拍照的事并不新鲜。当时苏联的空防存在很多漏洞，边界和领空大多都没有雷达覆盖。美军抓住这个漏洞，经常会进入苏联领空拍特写。臭鼬工厂的提议就是让战机从挪威或者土耳其起飞，飞到苏联上空拍照，然后再带着照片返回，这个棘手的问题不就解决了吗？说起来好像确实很简单，不过好在美国空军不傻。之前他们那么干，不代表现在也能这么飞。在1950年年初，苏联防空政策就有了非常重大的转变。别说入侵，只要未经识别的他国飞机靠近其领空，防空系统就会开火，连个警告都没有。更变态的是，1950年6月之后，朝鲜战争爆发，使得苏联严格防空政策一度延伸到了远东地区。比如1952年8月，苏联战机为了和美国战机狗斗，不惜闯进日本北海道领空，犹如一头发了情的公牛。此后，美国人再想和以前一样大摇大摆飞到苏联上空，几乎不可能，也没有飞行员愿意去冒有来无回的风险。不出意外，臭鼬工厂的提议被否定了，不过好像又没有完全否决。美国空军觉得，虽然这个提议很幼稚，但从空中拍照确实是一条捷径，而且是唯一行得通的。当时苏联最先进的战斗机是米格17，飞行高度为13700米。既然如此，让侦察机超过这个高度不就可以了吗？于是美国空军开始寻求一种飞行高度2万米或以上的亚音速高空侦察机。1953年7月，美国空军要求马丁公司将 B-57坎培拉式轰炸机改良成一种超高空侦察机，同时还和贝尔飞行公司和费查尔德公司签订了研究合约，唯独落下了给美军提供灵感的臭鼬工厂。1954年1月，3家公司都拿出了自己的设计方案。费查尔德公司给出的 M195 预计飞行高度20400米，贝尔飞机公司给出的 X16型预计飞行高度21100米，马丁公司给出的 RB-57预计飞行高度19500米。1954年3月，就在美国空军纠结选择哪个的时候，突然被原本没有合约的臭鼬工厂叫住了。臭鼬工厂因为美军不带他们玩，一直耿耿于怀，于是私下里针对空军的需求也做了一套方案 CL282 计划。该方案是臭鼬工厂首席工程师凯蒂·詹森在 F104 机身和机尾的基础设计上安装大展旋臂机翼之后的机型图纸。该机型预计最大飞行高度竟然达到了22100米。看到这个高度，美国空军文武百官瞬间来了兴趣，但是很快一些空军将领就发现了问题。设计图纸里的飞机只有一个主轮和一个尾轮，而且还是前后布局，相当于没有起落架。落地的时候需要一辆车以220公里每小时的速度在跑道前引导不说，落地后飞机还会一边倒，跟小朋友的学步车差不多。最重要的是没有任何火力武装。美国空军对此嗤之以鼻，这叫什么玩意儿吗？臭鼬工厂给出的解释是，
这架飞机飞行高度敌机根本无法到达，甚至无法接近，所以它不需要防护，只需要驳条诱饵弹就够了。相信大家可以预感得到，这个解释会被空军一口回绝。在这，火力军想问问大家，如果你是那一时期的美国空军将领，你会选择这样的机型吗？言归正传，1954年6月1日 ，CL-282被空军以单发动机和起落方式过于怪异为由正式否决，转而选定了贝尔飞机公司的 X-16。1954年7月26日，这一时期的苏联越发强大，总统艾森豪威尔授权詹姆士·克林成立一个智囊团，研究国家现有的技术能否面对当前的问题。智囊团分为3组，其中一组负责调查美国的情报能力，名为 Project 3。Project 3由埃德温·兰德领导。同年8月，兰德到华盛顿与国内的情报机构会面，也就是这次机会让 CL-282的设计图重见天日。兰德看过设计图后，认为这型侦察机非常适合中情局用来对苏联进行高空侦照。于是，在1954年11月初，兰德与艾森豪威尔总统会面，最终这型高空侦察机的研发工作得以顺利进行，并由中情局负责。至此，臭鼬工厂算是出了一口恶气，U2也由此诞生。1954年12月9日，中情局与臭鼬工厂签订感光板计划，前者提供2000万美元，后者用来继续研发 CL-282。1955年8月，该项设计的原型机首飞成功，就是我们今天所看到的 U2 侦察机的原型。中情局与洛克希德公司签订了52架 U2 生产订单，空军被迫终止了原定的28架 X-16合约。这一时期的臭鼬工厂至此宣告彻底胜出。其实1955年的时候，首架 U2 原型机还没有正式的名称，它在洛克希德公司的代号为 Article 341或 Angel。1960年 U2 公诸于世后，美国新闻界依据它的外表，先是称呼它为 The Shady Lady， 后来又取名为 Dragon Lady。美国空军不愿意泄露 U2 是侦察机的身份，以 Utility 2为之命名，简化为 U2， 也就是多用途2号的意思。由于飞行高度上的自信，中情局在动用 U2 的时候非常随意，根本不考虑对方武器的性能如何，23000米也好，还是24000米也好，甚至27000米以上的极限飞行高度，只要飞行员扛得住，都是可以飞的。大多时候 U2 的飞行高度不会低于22000米，而这个高度已经超过了当时苏联的战机、雷达和导弹的追踪拦截范围了。后来苏联开始尝试各种手段来拦截 U2， 比如改进米格19战机。从1956年到60年 ，U2 侦察机对苏联和华沙公约组织国家实施了50次侦察，先后出现在基辅、莫斯科、明斯克、克里米亚、远东和中亚等地上空。苏联于1956年首次出动米格17战机无功而返后，苏联领导人还不相信这一事实，并召集航空专家询问。专家回答说，世界上还没有能够飞到2万米以上高空的飞机，飞行员完全是在谎报军情。1956年，各国机载雷达都很原始，米格17也仅有少量配备了雷达。苏联飞机对 U2 的拦截全部是地面远程雷达发现 U2 定位测高后，指引附近的苏联飞行员驾机前往拦截。直到1959年底，苏联防空军装备了 S-75 新型防空导弹，之后又装备了飞行高度可达2万米的苏9飞机，才算结束了 U2 高空侦察机在苏联领空畅行无阻的历史，也为日后击落 U2 打下了前期基础。直到萨姆导弹的出现， U2 才算真正走向了神坛。此类导弹拥有上万米的拦截能力，为此美国不得不封存 U2， 改为黑鸟侦察机执行任务。同样，在冷战时期诞生的高空高速侦察机 SR-71 黑鸟，最快可达3倍音速，飞行高度更是达到了3万米。这2个指标可以说是非常优秀了，但不完美的是，这型侦察机的小毛病实在是太大了，比如无故漏油，还找不到缺口，机身变形，电线短路，通讯故障等等，维护成本一直居高不下。于是上个世纪80年代全部退役。看着挑不起大梁的黑鸟，美国只能再次启动 U2。同黑鸟相比， U2 拥有优越的机身和强大的升速比。从空柱上看， U2 介于6至7吨，其中大型照相机是最大负荷，24米以上，比机长大将近1倍的臂展，最大起飞承载力却仅为13吨，就像个大风筝一样，所以它的速度并不快，只能凭借着高度制胜。上面咱们说了，2次复出后的 U2 高度优势就不那么明显了。复出后被多个国家多次击落，美国空军不得不改变其用途。在失去主要的优势之后， U2 还能服役至今，主要得益于2点优势。第一是稳定性或者叫耐用性，可以理解为皮实，所以美军在对其进行了屡次升级，不仅换装了机翼公司的 F118 涡扇发动机，在阿富汗战争期间也特地为 U2 升级了侦察设备。
U2的第二优点是其在短时间内能迅速变更监视目标，这一特点就连现在的监视卫星都无法做到。卫星执行对地侦察任务必须符合一定的周期性，对于被监视的对象来说，可以利用这一点避免被卫星捕捉到。但飞机由于部署灵活，可以随时对目标上空开展侦察，尤其是 U2 这样具备长航程、长滞空的超高空型侦察机，可谓是防不胜防。目前美空军利用以上优势，也开发了 U2 的新用途，比如充当先行航空设备，乃至于未来飞机技术的检测平台等等。作为一型超越时代的经典机型，正如我们开头所说的，这是一架需要飞行员穿着宇航服、带着尿不湿才能驾驶的侦察机。飞行高度极限取决于飞行员的身体极限，在2万米的高空也能清晰拍摄到地面报纸上的内容。比如1962年古巴导弹危机，美国就跟看直播一样，清晰地观看了苏联部署中程导弹的全过程，而这一结果主要得益于中情局部署的 U2 侦察机。自服役之后， U2 侦察机多次偷袭拍摄苏联以及其他国家的核试验活动，上亿像素的高清晰拍摄技术让这些国家的机密完全暴露在美国面前。作为对手可能很头痛，美国肆意侵犯他国领空，但是如果作为队友，那感觉到的应该就是庆幸了。2017年，美国加州北部爆发综合山火，一架隶属于美国航空航天局的 U2 飞机搭载中分辨率成像光谱仪和先进星载热反射和反射辐射仪在内的先进传感设备对火山范围实施监控。在这解释一下，这些设备原本都是侦察卫星的标准配置，这说明2017年美军已经将卫星探测设备集成到了 U2 侦察机内。2020年，美机将人工智能程序再次集成至 U2 侦察机，这也是首架在执行任务时集成人工智能的军用飞机。2020年9月底，根据航空周刊和飞行国际多家航空媒体的消息，美军对 U2 侦察机进行了最后一次升级，内容为更换新一代 ATR 电子系统，换装 ASA-NS-2A 先进合成孔径雷达，更换新的机载任务计算机，让其能够与先进战机、卫星和网络系统等现代战场平台连通集成。尽管目前美空军已经规划了 U2 的退役时间，但从上面这则消息来看，短期内 U2 并不会从美空军的机队中完全消失。熬死了准备替代自己的 RQ-4 全球鹰 ，U2 至少还能再有3年的寿命。好了，关于 U2 的具体数据和核心技术，感兴趣的可以搜索本频道节目“插着导尿管才能开的 U2 侦察机”。今天的节目我们主要聊的是 U2 的诞生史，喜欢的别忘了点赞订阅。我是火力军，下期见。